我给你开这个药呢，既预防你的咳嗽，又调整你的身体状态。我几乎每年冬天就咳嗽，最少是2个月，还可难治。我害怕发展成肺上的啥毛病，我赶紧来看看。有几年了这？最少有10年了。一到冬天，这嗓子眼老感觉有痰，就是白的。咳嗽的时候啥情况？这掂了一下，这心口都疼。有时候也咳嗽，也有点怕冷。活动耐力咋样？剧烈运动有没有气喘啥东西？一般不会。这个咳嗽你看很多年了，你看你说去年检查肺功能没有问题，今年检查来就有点问题了，轻度阻塞性通气功能障碍，应该叫做慢阻肺，就无论是气管炎呀、哮喘呀，或者其他的支气管扩张啊，好多的慢性肺病发展到一定程度都会合并到慢阻肺上去，就是肺功能的下降。你这是轻度的还不要紧，如果不治，慢慢就可能达到中度、重度，那就该咳嗽喘两天了。好好的规律的吃一段时间，才能比较好的这个控制这个病情。